那当然啦，这个父母在生儿育女的时候，他难免啊，会有遇到一些不幸的逆境啊，比如说小孩生下来就是残缺、残障，那或者呢，体质很虚弱。我们的同修很多，这个小孩子的同修的朋友也有。在母胎里的时候就寒湿症了，就水脑啦，就什么，啊，就这种好像逆境产生，这种不愿意遇到的事情，或者生下来以后很贫穷。我常常举例，我学佛的时候不是有一个师兄，他的母亲、父亲都很穷，都要偷挖隔壁的阿伯的番薯。然后都要跟他耳提面命，说这个父亲母亲，这个白饭泡盐水啊，都可以吃，都可以过日子。但是你们小朋友，你们兄弟两人正在长大呀，不能这样子。所以妈妈今天要偷挖人家的番薯，不是喜欢做贼。你们长大不要像妈妈这样，你要了解妈妈的苦心，然后才叫他去把风。这师兄每次跟我讲这个的时候，他都很激动。这师兄后来自己当老师，当老师在师大的时候呢，他就参加佛学社。他参加佛学社是有一个动机的，这也是一个很好的动机。那时候说，想我父母亲怎么这么穷？然后他是参加佛学社，想找到这个答案。后来他就找到答案了，他学佛，他了解一切都有这个因缘果报的问题。后来他母亲，我在十年前，他母亲就已经是大概是亿万富翁了，所以我就觉得佛法可以改变命运，但是呢，也要遇到善根的人，能够了解佛法，明白佛法的真实意趣，那才能得到这个消业增福的真实果报。那么很多人，我为什么讲这个遇到这个残缺啦、贫穷啦、体弱啦，就是有很多人他常常会跟我讲，他说我的父母他并不是这么真正的仁慈啊，真正的这么好，所以我想孝顺他孝顺不下去。为什么呢？有父母在谈恋爱的时候啊，一时激情产生情欲关系，不小心才怀孕的。听说他们当初还想堕胎的，就是因为没有钱，只好生下来这样。所以当他长大听到这个事情，本来对父母印象挺好，那就听到这个就觉得哦，对父母的印象大打折扣。这就是我们自己的业力很重，甚至还有生下来以后，父母亲他会凌虐小孩，打骂小孩，不当管教，所以这个小孩身心受到摧残以后，他说你讲那个孝道我都没有办法做了。这想知道这个就是自己的业障，业力在障碍。我今天要讲几个观念，希望各位同修，你如果有类似的际遇的人，你以后不要再升起这样的邪见。如果你周围的亲友了有这样的情形，你要把正知正见告诉他。第一个观念呢，就是佛说《入胎经》这部经，他对这个母亲她怀孕期间所有的感受、感觉啊的过程，有非常细致的描述。大家有空的时候去读一读这个《佛说入胎经》。什么感受呢？全部都是痛苦，通通都是痛苦的感受。也就是这个母亲，她不管是就是不小心怀孕的也好，纵欲怀孕的也好。或者她就是正常怀孕的也好，或者她很希望有一个小孩怀孕的也好，
你都亏欠他怀孕时期的这一段痛苦啊，你都亏欠他这一份恩情。我们是一个学佛的人，要懂得知恩、感恩、报恩。我请问你，这一份恩情，你怎么还他？很难还。除非他就当你小孩，下辈子投胎当你小孩了，要不然你很难还报。所以这一点你就很难偿还。那第二呢，我们人出生以后就是最弱的时候，那父母在你最脆弱最年幼的时候，最需要呵护保护的时候，这样照顾你，这个你怎么还？你认为这是应当的、理所当然的？你想想看，这个你怎么回报？在这个娑婆世界里面，你只要跟人有一丝的债务，情债也好、业债也好、杀债也好、命债也好，你就不能出离三界，你就得留下来偿还。这么深重的恩情，你没有办法还报他，你想要解脱得到，你怎么行呢？所以诸佛菩萨是大智慧的人，他关照到这一点，哎呀，真的是恩深难报，所以啊，都全心全意的学佛修行，以大孝的这种行仪啊，来报孝亲人，就是把所有的众生当自己的父母亲，让他们离苦得乐，这样才能报父母恩。所以这个是第二个观点。所以呢，我们第三个观点就是说，我们大家在这个三界六道轮回了，已经难以计数了，就是说你不知道当了多少次的畜生、男人、女人等等的这样的一个众生，你不知道当多少次。那我这个小时候老做梦，我那这几年呢就比较健忘一点，其实我那个记忆老停在两三岁，甚至有的时候一两岁的时候，我都还记得那个情形。五六岁的情形我都记得，五六岁梦什么，我那个情境我现在坐在这里，我想都想到。也就是人他已经无数次投生到各种境界去，地狱道、恶鬼道、畜生道、人道、天道，不知道多少次了。那今天大家在坐在这里，可以听闻受持佛法，也就是说久远劫来这些六道轮回这样的一个五味啊，这样的一个生死烦恼疲劳的一个境界啊，都将停止。你接触到佛法，这一些的痛苦啊，久远劫来的轮回都要停了。这是谁给你的？你的父母给你身体。你没有身体，你今天不能坐在这里。所以你父母是打你也好，骂你也好，他曾经想堕胎把你打掉也好，他是无意中怀孕也好，或者他是本来要你，他后来很讨厌你也好，你这个恩情都报不完了。你可以听闻佛法的身体就是他给你的，其他的恩恩怨怨不讲，光这一条就超越其他。好，你这个身体出生了，你如果善用这个身体，哇，你可以功成名就啊，你可以当一个这个奥运选手啊，你可以当一个大文学家、大医学家、大政治家，对人群、对社会有所贡献、有所饶益的人，或者你可以做一个大修行人，像这位齐天法王一样，啊，他要示现到这个人世间圆满成就，
还要仰赖父母亲给他一个肉体啊。这光这一点，你就没有办法回报父母亲。所以很多人都说啊，我父母亲呢，他不公平。哦，他以前怎么打我的那个嘴脸我都记得，他打我的那个嘎嘎棍子我都留着，将来可能他要打小孩用，传承下来。哦，或者说我这个父母亲呢，都喝酒，没有家庭责任。哦，这个父母亲呢，怎么样的不成熟，导致于我们有很多的颠沛流离。就是你只要有这个身体善用它，这些都变得很轻微。所以古德有讲天下无不是的父母，他的立足点就在这里。不然的话，你如果不能深思熟虑我以上跟各位讲的这些话，你突然听到天下无不是的父母，你很难接受啊，你难想得通啊。天下无不是的父母，我父亲就非常不是，哎，对不对？我母亲就非常不是，哎，怎么会没有不是的父母？因为你想不通。所以你冷静下来，好好的思维，你说这些恩情你怎么还报？那所以你这个身体好好善用，你可以成佛做主。啊，这种恩情是大德昊天，图报无期。你想要还报他，想要弥补他，都没有办法做到。为什么？父母他是有时间性，还会往生。我们越来思维理智越来越成熟，越来越懂事，越来越懂得哦感恩报恩哦知恩图报的时候，他可能就生命的尾声，或者他已经往生。他这个还报父母恩呢，他往生呢也可以回报，他健在更好。因为往生的回报的方式，他毕竟有限。